这个男人有超能力，他可以和动物对话，不论是家里养的猫狗，还是外面野生的驯鹿，在他面前全变成话痨，甚至他还可以和人头对话。死去的女友被他放在冰箱里，每天吃早饭时摆出来聊两句，生活简直美滋滋。但他是怎么做到的呢？毕竟这可不是在拍科幻片，故事还要从他小时候说起。男主自小和母亲一起随继父移民到这里，母亲患有精神疾病，脑海中经常会听到一些声音在与他对话。当继父发现男主也遗传这种病后，果断将母子二人抛弃。后来母亲为逃避精神病院的囚禁，自杀未遂，不得不恳求儿子帮他解脱。就这样，男主亲手杀死了自己的母亲。10年来，男主一直在精神病院接受治疗，最近刚刚回归社会，在一家浴缸厂当包装工人。他独自居住废弃的保龄球馆，这只小贱喵和单身汪是他唯一的伙伴。在男主的超能力 buff 加持下，两只萌宠全变成了话痨。小贱喵还会吐槽铲屎官经常加班，少给他们喂了一餐。最近厂里正准备举办员工聚会，策划会上，男主喜欢上跟他一起尬舞的大胸妹，还特地跑到会计部约她吃饭。虽然大胸妹并不喜欢他，但是隔壁的金发妹喜欢。不过我们的男主总视而不见，在小贱喵的怂恿下，男主对大胸妹展开了猛烈的追求。可惜不懂女人心的他没能给妹子留下好印象。这天他又约大胸妹共进晚餐，大胸妹不忍心直接拒绝，便采用婉转的方式电话留言，然后和同事跑去 KTV 嗨了一晚。男主没看到留言，独自在餐厅等半天，好在苍天有眼，下了一场暴雨。准备回家的大胸妹发现车子抛锚了，正愁不知怎么办时，遇见了正在燃烧香锅的男主。男主看到他被淋成落汤鸡，顿觉心疼，立马原谅他爽约的事。两人续上了约会，打算去隔壁镇大吃一顿。此时的大胸妹在男主眼中仿佛沐浴着圣光的天使一般美好。正当两人渐入佳境之时，一只野鹿稀里糊涂地撞到车子。接下来男主的老毛病变犯了，他能清楚地听到那头奄奄一息的小鹿恳求他赏个痛快。他果断手起刀落，好心为对方解除痛苦。大胸妹吓得花容失色，赶紧下车撒丫子就跑。男主追上去想解释清楚，结果一不小心摔了一跤，刀子正扎在他身上，一口老血吐了出来。大胸妹表示，我觉得我还能抢救一下，但童年的阴影让男主觉得他应该尽快解脱，再次好心的帮他结束痛苦。回到家中，他开始自责起来，一时不知该怎么办。邪恶的小贱喵说，如果你不想坐牢，就赶紧把尸体藏好，否则进去以后菊花会连续遭受15年的摧残。别问我怎么知道的。代表善良的单身汪则劝他，还是去自首吧，反正你有精神病，也不至于要坐牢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思想斗争，男主采取了保局政策。第二天一早去森林里收尸，大胸妹一身洁白，就像睡美人一般，仿佛昨晚下的不是雨，而是洗洁精。当然这只是男主自带滤镜的幻想世界。随后他去接受心理医生的定期检查，医生一直让他吃药，但他经常偷懒。他更喜欢不吃药时眼睛自带的滤镜功能，那时感觉整个世界都美美的。医生警告，再不吃药就把你送回精神病院。男主只好答应，回到家中开始处理大胸妹的尸体，身体被分装在成堆的盒子里，脑袋则放进冰箱保鲜。他竟开口说话了，提醒男主该吃药了。男主吃下药睡了一觉，醒来时脑袋已经清醒，眼里的滤镜也自动关闭。原来他的家其实肮脏不堪，各种杂物和垃圾，以及昨晚处理尸体时留下的血迹。他养的喵和汪只是普通的宠物，并不是会说话的汤姆猫。冰箱里的人头真的只是人头而已。男主忍不了孤独感，再次选择逃避。他把所有的药都毁掉。再一次醒来后，世界又恢复了往日的温馨。喵和汪又成了他的知心小伙伴，连大胸妹的人头也起身成他不可或缺的朋友。大胸妹说自己一个人在冰箱里孤零零的，希望能有一个人来陪她。而邪恶的小贱喵也怂恿男主去杀掉金发妹，单身汪却不同意。善与恶正式交战，最终邪恶再次胜利。本来金发妹就对他芳心暗许，所以撩起来毫不费劲。男主带着他回到小时候的家，开始讲起那段不堪回首的悲惨童年。自打被母亲逼着杀他后，他心里留下了深深的阴影。但凡看到动物或者人受了伤，他就不由自主地感觉对方不行了，忍不住想帮他们解脱。他并不喜好杀戮，只是发自内心地觉得这是一种善良的行为罢了。女人的爱情往往起源于怜悯，看着心上人痛苦的样子，金发妹忍不住给了他一个吻。这样的温柔让男主沉溺其中，那一夜两人都成长了许多。起床后，男主觉得神清气爽，自己终于不再孤单。上班时还应约跟金发妹去打印室继续成长，却被同事胖妞撞见，扰乱了兴致。金发妹觉得不过瘾，想要晚上到男主家里继续送炮架子。她向胖妞打听到男主家的地址，晚上不请自来送温暖。慌乱中的男主赶紧开门出来，
结果把自己关在外面，刚好这样就有借口不让他进屋，劝他改天再来。自己则爬上屋顶，打算从天窗翻进屋里，没想到底下的金发妹并没有直接走，反而用了根发簪就开了门。他先一步进入屋内，却看到了人间地狱，吓得转身就要跑。可既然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那就很难全身而退了。第二天，他就到冰箱里陪伴大熊妹了。黄牛发现金发妹好几天没来上班，就跑到男主家询问他。于是这冰箱里又多出个一个人头。会计部女子3人组重新聚在一起。小剑喵鼓励他：“这冰箱这么大，凑10个小伙伴吧，你就能成为冰贼王了。”但男主的内心是崩溃的，本想安安静静的当个美男子，哪知惹出这么多麻烦。他只能去找心理医生寻求帮助。当医生得知他杀了3个人后，那一只手就不老实了，准备偷偷的报警。男主察觉到他的意图，先下手为强，将他绑到荒郊野外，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想安全的白嫖一次。医生3言2语就哄住了他，说你其实并不孤独，虽然你的脑子里经常听到奇怪的声音，但直接忽略掉就好了，不必照着他们的指示做。男主立刻顿悟，开心的带着他回了家。此时他杀死3个人的事情已经败露，警察包围了屋子。男主将医生留在屋内，在他额前一吻，做最后的告别，并打算从浴室的排气箱逃跑，可无意中破坏了燃气管道，引起了爆炸。本来可以逃走的男主停下了，小贱猫劝他赶紧走，日后东山再起，一定能召集10个小伙伴。但是汪却建议他留在原地，让大伙吞噬所有的罪恶与孤单，回归善良。最终，医生被赶来的警察救走，而男主倒在了火灾之中。他来到了天堂，狗与猫彻底分道扬镳。他见到了爸爸妈妈，见到了被他杀掉的那3个人，真诚地向他们道歉。画了眼线的耶稣原谅了男主的一切。影片最终在一片其乐融融的氛围中结束了。整部影片充满了诡异美感的色彩与构图，正是这种奇特的表现方式，模糊了正常世界与精神病人世界之间的边界。强烈的反差产生的不是惊悚感，反而是荒诞不经的黑色幽默，让人在畏惧精神病的同时，也忍不住想要去了解他们那难以消解的孤独